我是你们的好朋友阿木。如你们所见，为了更好的为大家进行以后的创作，对我的工作间做了一个稍稍的调整，比如添置了一张新的桌子，又重新买了两盏灯，加了一个氛围灯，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环境。之前因为大家一直在吐槽说我的节目录音质量非常非常的差，于是被这一家厂商看到的，是国产的一家麦克风厂商，然后他寄过来一个他的这样的小蜜蜂样品，说让我体验一下。那么在下一期我会对他进行一个简短的户外体验，当然是一分钱都没有的。 OK， 今天先不聊他，今天我们来聊一下什么叫做所谓的电影感。那么电影感到底是一种什么东西？在我们没有那么多钱，没有几十万的电影机，没有那么贵的昂贵的设备，我们如何去拍摄我们的电影感呢？好了，让我们开始今天的节目吧。欢迎回来。在节目开始的时候，请允许我放一点我自己的片段，让大家来看一下。How can I be sure you won't walk away? Why'd you love this action? I'm in the best way. 那么这部片子呢，就是我去年的时候，大概八月份的时候，在北京所拍摄的。这部片子总共花费了3万多块，大家在这里先不要喷我，先听我讲完。这部片子花了3万多块，但是主要的钱并不是花在了我的器材上面。我的器材非常简单 ，ATM3、云盒二，两枚镜头，而且都是我自己的。所有的费用都是花在了，大家可以看到里面的模特身上穿的衣服，模特的整个造型，还有一些场地的选择。这些模特都是专业的模特，而且价格还是蛮贵的，差不多一个人每天是将近于1500块到2000块之间，是一个人哦。拍摄两天，模特的费用就是很大的一笔。那么这部片子实际上，它主要的带来这种电影的氛围，取决于一些意识形态的造型，还有比如说在像刚开始的时候那一个烟雾缭绕的那样的环境，实际上那是在下午4:30到5:00的时候所拍摄的。在树林里面呢，这光会这样射进去穿过去，会造成一个丁达尔现象。那么这个时候我需要点燃我的这样的一个烟棒，我的烟饼，然后让这些颗粒呢弥漫在整个空中，阳光穿透过来，就会有一种非常戏剧性，非常有画面张力的这样的一个东西在里面。当然这个片子我觉得可能对于大部分的我的粉丝朋友们来讲的话，可能不具备参考价值。他们肯定会说，阿木，你是不是在拿我开玩笑？3万块钱去拍一个片子，你觉得我像是那种能拿出3万块去拍片子的人吗？ OK， 没有关系，让我们来看这部短片。桜の花が咲くたびにこんな気持ちになるのはいつ頃からだっけ。昼過ぎの町外れの校舎、ずっと何かを思い出せないまま、誰かの声がする。誰かをずっと呼んでいる。这是我在日本的鹿儿岛下面的那个指宿县拍的，但是跟这个没有关系啊。拍摄这部片子呢，我前后只花费了大概2个小时左右，而且场景只是在海边跟海边的一个小公园。这个场景我相信大家在很多地方都是可以去实现的。那么拍摄这种短片去塑造这种氛围，电影感的氛围是需要什么东西呢？主要是需要两点，一个是你对于镜头的运用。在我上学的时候，我的老师对我讲的是，如果你想去拍摄一段画面，一段场景的话，那么你永远就需要注意一个字，那么就是稳。这个稳是指的是什么？并不是说导演你要稳坐，你千万不要过来打我啊，这种并不是这种稳。它的稳是你在拍摄的时候，要么你的镜头、你的相机就上在三脚架上，架在三脚架上拍；要么你就上，当时是斯坦尼康，上斯坦尼康，也就是说现在的三轴稳定器；要么上脚架，要么上稳定器。不允许我们进行手持拍摄，因为在现在，出现了一个全新的摄影流派，一个玄学的流派，叫做呼吸感、呼吸流派。
这个呼吸感怎么说呢，就是你手持你的镜头这样晃来晃去晃来晃去，这是拜托，我相信99%的人在拍摄这个东西的时候并不是你真的想去拍呼吸感，那真的是因为你的手在啪金森的这样抖啊，抖动跟呼吸实际上是两个效应，呼吸只不过是我们一种手持镜头拍摄在表现一些人物情绪很激进的时候我们会去用呼吸感的镜头去表现这样的一个激烈冲突，但是前提是你对于你的影片的能力的理解跟驾驭已经到了那个层面，你到了那个层面你才可以去真正去用好这个东西。在国内的短片导演里面，我觉得对于这种呼吸感镜头运用最好的可能是石腾帅，石腾帅也是一个非常有才华非常年轻的一个网红的导演，那么他的片子里面就会用到很多很多的呼吸镜头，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哦。这是有关于拍摄要稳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地方。那么另一个地方，如何让你的画面变得更加的生动，如果你只是干干的铺一段 B-roll 的升格在里面的话，可能你的画面会很苍白，那么这样的片子超过1分钟超过3分钟绝对是没有人看的，那么在这里我们就可以为你的画面去铺上一段旁白，一段叙事性旁白。 Thunder roars, but still we have each other.The naked lightnings in the heavens dither and disappear. What have we but each other? The boat has gone. 我拍摄短片的时候呢，我并不是那种很喜欢让旁白讲的话去对应每一个镜头，那样我觉得可能没有意思。我更想去表达的是一种整体的一种氛围感，比如说悠闲的午后，一个慵懒的午后，或者是一个悲伤的感觉，一个淡淡的整体的这样的一个氛围，所以说我会选择这样的一段旁白用在我的片子里面。那这样的话，因为这样的一部片子本身它是不具备任何叙事性的，它只是一些画面的拼接，那么再加上这一段旁白之后呢，可以让你的画面变得稍微有那么一点点像在讲故事的感觉。但是这个地方大家一定要注意一点，这种东西用得好会让你的片子变得很高级，用不好就会直接沦落到抖音快手风。并不是我在批评抖音，主要是因为抖音上有很多人在盗用我的片子。他们是怎么样盗用的呢？会去下载我的一部片子，然后把我的原音抹掉，然后把它裁成三段，因为抖音是这样的一个竖屏嘛，裁成三段，然后换上一首非常非常之土的那种土味情歌，然后给我加上嘎嘎的旁白，好比说每天一遍激励自己，你真的很棒哟，对，你真的很棒。这件事情困扰了我很久很久，因为我那个时候会就每天都会去举报，多一点的可能都有个70-80万的赞，比我自己的片子播放都多，然后我就举报，经常都会有朋友跟我讲，阿木，我又在抖音上看到你的片子被盗了。我现在都已经是这样哦。OK, 那就这样吧。你能帮我去举报一下吗？我自己已经懒得去看了，就是很心累，是这样。好，不聊这个。下面一个可以增强你电影感的一个方式就是2.35B 的一个遮幅。那么为什么电影总是喜欢拍2.35:1呢？这其实主要是有两个问题。那么在电影刚出现的时候，在那个时候，电视机的画幅都是1:1或者是4:3。1:1的电视机当然我真的没有见过，但是4:3那种电视机在80几年90几年大家都是这样的画幅。据说，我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啊，据说那个时候就是在美国电影刚出现的时候，厂家为了让大家走进电影院里去观看电影啊，它需要跟你家用的电视机产生一个区别。那么家用电视机是4:3，那么我电影院就是16:9或者是2.35:1的这样的一个画幅。这是一个1:1的画幅，是一个类似8毫米胶片的一个东西。这个呢是一个4:3的画幅，是以前最基本的那个时候的电视机的画幅。这是一个16:9的画幅，就是我们现在电视机的画幅。那么这个呢就是2.35:1了，就是现在主流电影的拍摄。但是电影的2.35:1它可不是简简单单的加一个遮罩就可以实现的，它是通过一种镜头，这种镜头的名字呢叫做变形宽银幕。
它拍出来的画面虽然是一个16:9的画面，但它是一个经过就是这样拉伸的16:9，它正常压制回去就是一个这样宽幅的效果，它跟我们正常镜头去加遮幅的透视关系是不一样的，这是一个。那么下面一个非常可以营造你电影感的地方应该就是调色了。调色我已经在前面做过调色的教程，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一下。那么让我们再来看一下，这是我拍摄的正常机内录制的 HLG3 4K 的这样的一个画面，没有经过任何的调色。这个呢是套了一个类似于还原 LUT， 就是我只是把我的颜色还原到一个正常的颜色。这个呢就是加了一个我自己调整的风格化的一个 LUT， 就会让我的这个画面有一定的风格，并不是说只是简简单单的把它还原。实际上我们现在在影院里看到的电影呢，实际上都是经过了非常严谨的风格化调色，当然他们用的是更高级的装备，比如说专业的调色师、专业的调色台以及专业的剪辑软件、调色软件去把它完成的。那么在我们自己平时的片子当中也可以去多多少少的使用一下风格化了，但是千万不要过，一过的话又会让你的片子整体的质感到一个疯狂下降的水平。那么在最后我想给大家再讲一下的，就是其实在我们拍摄一部短片的时候，摄影的构图也会非常非常非常的影响到你整个画面的一个呈现。如果你是一个对摄影对基本常识有理解的话，那么你在拍摄同一个场景的时候，你会非常在意不同的景别、不同的焦段、不同的构图可以去表达我们怎样的一个想表达的人物情绪、一个人物关系，比如说最基本的远全、中近特，或者是一些推镜头是要表达一个什么样的感觉，拉镜头、摇镜头、跟镜头它是要表达一个什么样的情节，什么样的，综合来讲就是一些你自己想表达的东西。如果你是一个小白的话，你可能对于视听语言、影视语言的理解还处于一个非常朦胧的一个状态，你不能很好的理解为什么推镜头可以去很好的表达一个人物内心的想法，去探究他的想法。就好比说刚开始的时候关于这个推拉变焦的这个地方，大家为什么新手非常的喜欢用这种就是大变焦镜头，比如说24105这样的镜头，而老手更喜欢去用定焦拍摄。当然这个地方涉及到的知识就有点繁琐了，以后有机会再给大家进行讲解吧。好了，今天这一期节目其实就是我临时起意所录的一期跟大家聊聊天的节目。如果以后有机会的话，我会给大家分享更多如何去进行一个拍摄这方面的内容。好了，让我们下期再见吧，拜拜。